来关心检调侦办外部势力介入咱即届选举，即马阁查出有东乡会，也阁有南投县府一个机要秘书涉嫌接受中国统战部门的赞助，招团去中国游览。法务部是表示，全国检方侦办涉嫌违反渗透法的案件，计共有77件，这是比2礼拜前增加要60件，手法拢是招待旅游上济。下晡安徽省东乡会27个人的旅游团，伫顶个月去中国的安徽参加交流活动，搁去真侪古迹景点观光看风景。检调接到通报，讲即抓7天6眠的行程，逐个人是开16000块，车大含交通，疑似是中国的统战单位资助的。期间，搁有台办的人员伫参会时阵，要求团员爱支持特定政党也是总统候选人。北检是分8路来敲查了后，28透早，甲台湾安徽东乡联谊总会省理的秘书长和东乡会社上的理事长声押。本属侦办台北市某同乡会成员接受招待赴陆旅游，涉犯反渗透法等案件。检察官讯问后认为李姓、宋姓被告2人罪嫌重大，且有互相勾串湮灭证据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台北地方法院伫审理了后，28暗时是裁定社上的理事长8万交保，社理的秘书长30万交保，2个人拢限制出境出海。南投地检署嘛查到现任的南投县政府现任的机要秘书涉嫌接受中国的招待，带10多个人去杭州旅游，先后以20万交保。法务部指出讲，目前全国各地检署来侦办反渗透法的案件，已经分案了77件，对象157个人，和2礼拜前比是增加到60件，手法是旅游招待上济。越靠近选举，检察官他搜证的证据他会越齐全，所以整个案件侦办越有开花结果。检察官他的侦办密度、他的侦办强度会更加的强化。法务部强调讲，会透过专线清查、专力侦办、全面反制和全面封堵这4个手段，来防止境外势力介选，而且会加强来查有啥物新的模式。另外，伫行政院这边嘛提出2000万的奖金，要来鼓励全民检举不法的介入选举的行为。记者综合报道。